我们这个公司呢是隶属于我们的大陆轮胎中国有限公司，23年的产能呢是1300万条乘用车轮胎，300万条自行车轮胎。那我们这里主要产品就是轮胎。在2022年，我们也是和合肥市政府商定了新一步的投资意向，并且也动工了，我们叫4期建设。所以完成了这个之后呢，我们在这个基地应该是投满了100亿。我觉得我们其实是受益于产业链的这个叫汽车产业链的建设，倒不是我们的产业链。我们的轮胎可以就近的供给合肥或者甚至合肥周边的这些整车，那对我们来说，第一能快速响应，第二也说能充分的节约我们的物流成本，也能减少我们的仓储成本。让我们在不断的扩建过程中，觉得当地政府对我们的这个支持还是非常到位的。就不管是在建设方面的，还是在这个环境方面的，还是在政府的响应方面，就是我们如果遇到一些困难去找他们，在审批流程上和服务的这种主动性上，至少我们感觉在这个地方还是非常优质的。这里大学特别多，它也为我们带来了这种人才的集聚效应，就是我们这里当地当然需要本地人才。我们说未来的10到20年，我们在中国的发展应该是还是会走一个非常好的趋势，甚至不排除我们在4期之后还是会追加投资。